環球大戰線深入世界最前線，全球各地的觀眾朋友，大家好，我是葉思敏。今天節目一開始，我們先歡迎我們的到場來賓陳立偉、孫大千委員。大家好。台大哲學系教授苑舉正老師。思敏好，各位觀眾朋友，大家好。資深媒體人彭華幹哥。思敏好，各位晚安。好，謝謝觀眾朋友昨天特別留言給我們，有非常多的留言湧入哦。那麼今天持續提醒大家，要記得幫我們的節目在看之前先按讚，並且呢在留言區按下熱推薦。沒有看到熱推薦的話，請幫我們在留言區特別留言熱推。那麼也幫我們寫說你在哪一個城市收看的。一樣的，如果有特別希望跟我互動的，可以留言寫下思敏我在哪一個城市。那昨天收到了非常多的網友在上面留言，等一下錄完影之後，我也會特別針對這些留言來做回復，希望大家能夠增強彼此之間的互動。今天節目一開始，我們要持續來關心在這一場美伊的戰事，尤其今天要特別來看到的是最新消息，美軍的 KC-135空中加油機發出了7700緊急訊號之後，突然間消失了。這起事件我們等一下會做一個比較深入的了解。那麼現在根據了解，伊朗的無人機越來越難被打掉了，原因是什麼呢？現在說這些低成本的電子戰跟來自於伊朗的蜂群戰術可以改寫整個戰場的規則。美國跟以色列的部分則是持續的砸大錢，在增強自己的空優。這一場戰鬥可以說是高成本對上低成本，誰會先撐不住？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一起來做關心。我們先來看到是最新消息，本來說美軍的空優是有一個神話的，但是這個神話是不是正在被所謂的電子戰給破口了呢？外媒的最新爆料說，一架美軍的 KC-135空中加油機，它在飛越波斯灣的上空的時候，突然間發出了全面的緊急的訊號，7700的訊號，代表說現在進入到緊急的模式。隨後呢，我們可以看到它就直接在雷達上面消失了。大家說這不是一場單純的飛安事故而已，是不是戰場的規則正在被改寫呢？我們稍微了解一下這起事件整體發生的一個起因哦。當時呢是一架 KC-135，它在飞往卡達的路上的時候，在飛到伊朗的海域的時候，我們看到是突然間受到了嚴重的一個干擾哦。正在發生的事情就是在这個海域，伊朗的海域這邊發生了大規模的 GPS 的干擾訊號，到底怎麼回事呢？來自於印度媒體的報道說，這個就是伊朗的電子戰，而且這個電子戰正在被實戰化。特別專家分析，伊朗現在的優勢早就已經不是傳統的空戰而已了，關鍵之一就是我們剛剛特別提到的電子戰，而現在伊朗更是搭配了它的沙特德無人機，被視為窮國版的精準打擊神器。我們要來看一下它是怎麼來做打擊的呢？起飛的時候它是可以用 GPS 定位的，但是它隨後就可以把它切換成慣性導航，也就是即使在被干擾之下，它也可以繼續飛。再來就是它一出動的時候會用這種群蜂的戰術，數百架的這個無人機可以直接壓垮防空系統，對於海灣國家的這一些美軍的基地、石油設施可以造成嚴重的破壞。再來，伊朗很多的無人機，他們更是配備了抗干擾的天線系統哦。這些天線系統的話，也可以保持不被這一些電子戰所干擾。再來，最後更讓西方現在警惕的就是伊朗是否有導入來自於中國大陸的北斗呢？這個北斗根據了解，只要使用上可以讓這個抗干擾的難度倍增，攔截成本當然也會因此而暴增。而另外一邊，我們看到美國跟以色列還是在打這種傳統的空戰，也就是持續投注更多的資金在這一些高價的武器上面。特別來看到美國現在燒錢對抗低成本伊朗的武器，是在花錢買衛士2反無人機的系統，協助美軍特戰部隊強化反無人機的防禦。至於以色列的部分，現在最新消息傳出，豪砸了換算新台幣3.7兆，要來持續投入在 F-35戰機，說倍增數量要達到100架，還有 F-15的戰機倍增數量要達到50架。所以今天節目一開始特別來看到 KC-135，我們來請教委員，發出了求救訊號，是單一的飛安事件，還是被視為我們剛剛談了很久的電子戰可能搞垮美軍嗎？再來是連空中加油機如果都不安全了，接下來美軍的空優是否還存在？
特別關心到伊朗的戰力，這一款沙赫德無人機已被證實，不用靠 GPS 也可以去瞄準它的目標，代表傳統的電子戰難道已經無效了嗎？那麼美軍花大錢，剛剛特別講的投入在衛士2反無人機系統，高成本，現在是不是只能變成一個被動的防守？委員怎麼看？是，我想關於這些特殊的軍事裝備哦，我想幹哥待會兒一定會幫大家做個說明，因為幹哥是這個軍事裝備的專家哦。不過從我的角度來看，其實在這個 KC-135發出了這個求救訊號，然後消失這個事件哦，反映出來了一個很重要的訊息哦。那麼當然，美國跟伊朗到目前為止都沒有任何官方的說法哦，到底是什麼原因造成了這樣的一個狀況？但是最重要的一點是，過去美國在奪取制空權的時候，它最引以為傲的就是它的電子戰哦。它號稱是全球電子戰無敵的國家，它可以用電子戰去癱瘓掉任何一個國家的預警機、雷達系統，甚至讓這些戰機飛了上空之後變成全盲的狀態。這是美國過去長期以來這個引以為傲的一個在取得制空權的一個非常重要的這個攻擊方式。但是沒有想到這一次換到他自己的 KC-135變成了一個全盲的狀態了，我覺得這才是一個對美國來說是一個最大的警訊哦。那麼當然，如果你回溯到過去，你會發現說，伊朗長期就在波斯灣部署了非常大量的叫做陸基電子干擾陣列哦，這種陣列不是要擊落這個任何這個空中飛行的飛機，而是要這個有技巧的讓這些飛機在飛行的過程當中忽然變成全盲了哦。比如說用電子干擾它的導航跟通訊系統，讓它看不見哦。然後或者是說這個用電子攻擊這個強行屏蔽它的這個發送機，讓它的訊號發送不出去。這些東西都是電子戰最重要的核心。那麼過去是美國用在人家身上哦，那麼現在如果反而這個同樣的招數用到了美國身上，讓美國居然這個措手不及哦，然後無法應對了。那麼當然，對於美國接下來不僅是在伊朗哦，它在全球作戰的關於電子戰的優勢恐怕都會逆轉。那麼當然，我們剛才也看到了哦，就在講說這個不對稱作戰嘛。那麼法赫德這個無人機最重要的一點是它的價格很低廉，它大概是2萬到5萬美元哦。那麼任何一個防空飛彈哦，就比較低階一點的到高階一點的，大概都是50萬到300-400萬美元哦。所以呢，法赫德的這個系統，過去美國去干擾無人機的方式，就是類似我先前講的，用這個電子戰的方式去干擾他們。但是法赫德的優點就是說呢，因為剛才這個思敏跟大家說了嘛，它不是只靠 GPS 的訊號啊，它有慣性導航啊。慣性導航之外，它現在還有引進更新的技術哦，這種就是 AI 的這個識別哦，叫做影像對比啊，我們叫做 DSMAC， 就是它可以邊飛邊看這個地形，確認它飛行的路徑是正確的。那麼如果一旦有了這樣的一個這個系統植入的話，那麼當然所謂的 GPS 就不重要了，因為它等於是自己還可以看地圖啊，想辦法可以飛到它要飛的地方。那你說美國要用所謂電子戰干擾就不是這麼容易，那你更不要講說如果有北斗衛星幫助哦，就北斗衛星幫助，北斗衛星跟 GPS 兩個人的頻譜是不一樣的，所以如果再加入了北斗衛星的話，變成以後你要打擊像法赫德這樣的無人機，你需要更寬的頻譜哦，來進行全面的干擾，才有可能達到目的。所以其實這一戰哦，在伊朗的戰場上，我覺得全世界各國都在看美國的軍力的消長。那麼當然對中國大陸跟俄羅斯來說，這是一個最好的觀察美軍軍事裝備弱點的機會哦。那麼如果接着發展下去，真的如同我們預料的，這件事情是因為伊朗的設備而造成了這個伊朗的電子戰而造成這樣的一個狀況的話，那麼美軍就接下來就要提高警覺了。少掉了加油機，要長程奔襲就很難，更不要講在波斯灣的美軍基地都已經被攻擊了。那麼如果再沒有再沒有所謂的這個加油機來協助，那麼接下來美軍的這個戰鬥機也好，或者是這個轟炸機也好，要在這個伊朗的上空這個肆無忌憚的強行進入，那麼恐怕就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了。對，我們現在聊了很多，都是在講這個伊朗它的無人機的群蜂飽和攻擊，但是其實呢，更重要的是它還透過這個電子戰，特別在技術上，委員特別幫我們強調了，除了有慣性導航之外，還有這種 AI 的識別能力。那現在對上美軍的這樣子的一個傳統的空優，是否還仍具備它的空優呢？再來就是 KC-135這個事件，看哥又怎麼看？好，那我們看這架 KC-135神秘消失啊。
你會覺得很奇怪，為什麼？我跟各位講，它消失的地點就在荷姆茲海峽的上空，等於是在它的中心點。它在那裡是不見的，它在那裡不見就太奇怪了。為什麼？因為那個地方應該是美國的電子干擾，剛才像大千講的，最強烈的地方，應該是我干擾你，不是你干擾我，所以我怎麼會失聯？大家要知道7700的意思是什麼意思？7700在這個 ICAO 就是這個全球這個國際航空組織裡面，它所代表的意義是發生重大危難，但仍然可控。也就是說，不是說我現在馬上就要解體了，幹嘛？啊，7700代表說我們現在可能有重大醫療危機，有人心臟病發，或是飛機上起火，或者飞機故障，但是我現在努力排除，這個就是飛行員他發出這個訊號的意義。但如果是 hijack 劫機，那的代碼叫7500，不一樣。那所以在這種情況之下的話，他發出這種訊號，實際上你應該還可以由航管，或者是今天由 CENTCOM， 也就是美國的中央司令部來發出指令，他应該怎麼做？你至少要告訴他說，因為他們都有尋達器，尋達器應該都會收到他們最後的位置。可是到現在為止，事情已經發生快24小時，我們沒有任何音訊。然後伊朗革命衛隊 RRGC 也沒有說這是我們干擾的，因為看得出來不是飛彈攻擊，不然的話它的那個求救代碼不是7700的啊。那所以這個又不是，那代表是什麼？它從雷達屏幕上面消失，代表說它失去了控制，而且很快，快到你沒有辦法再發訊了。這是什麼意思呢？有沒有可能是被飛彈攻擊？我覺得可能性不大，但是它遭到電子攻擊的可能性比較大。也就像那個印度媒體他所講的說，真正的電子戰來了，非常有可能。你為什麼？講句實在話哈，我們先看看北斗衛星有沒有可能在這裡面有扮演一個角色。我認為是有可能的。為什麼？2021年，中國跟伊朗建立戰略夥伴全面關係的時候，他們就已經把北斗衛星的 know-how 納入到他們的彈道飛彈系統裡面去了。所以你會發現，為什麼見證者無人機或者是伊朗的彈道飛彈打過去的時候，有些被干擾，有些竟然打中了卡達的烏代德基地的美軍目標。所以奇怪了，你不用 GPS 嗎？你如果用 GPS， 你一定會被我們美軍的系統干擾。那你用的究竟是什麼系統？其實北斗系統在軍用的部分是很神秘的，神秘到沒有人知道它的頻譜。那所以到底是不是在用這個？我告訴你，外人完全不得而知，你不會知道，他不會讓你知道。所以在這種情況之下，他如果是用的北斗系統的話，那你就很難去真正的做干擾。這就是一個伊朗被人家捉摸不定的地方。因為像無人機啊，老實講一句，像他見證者為什麼後來會這麼的，就是 Shahed 啊，法赫德這種無人機，為什麼他會這麼的有效的原因，就是他其實老實講一句，他就關掉了 GPS 哦。美國有個專家就說，如果你不要被干擾的話，你就乾脆不要用 GPS。那不可能，連交戰國雙方都必須要用 GPS， 因為那個不管是戰機或者是海上的船的航行，或者是一般生活，都要用到 GPS， 不可能不用 GPS 嘛。可是見證者無人機它可以不用 GPS。它用慣性導航，雖然造成了攻擊的精度比較差，但是它到最後階段，它還會再打開 GPS。這就是說，在這個他們的無人機的運用上面，一種可能性就是他們用了北斗系統，你不為人知的；第二個，他們使用了慣性導航，再還原到 GPS 的系統。所以說，今天這個KC-135空中加油機的失蹤事件，我覺得到現在，美國還是諱莫如深，那很可能是遭受到伊朗的電子干擾，我覺得這個可能性最大。好，所以現在看起來這一起事件跟這個伊朗它擁有的技術有關係，不管是慣性導航或者來自於中國大陸的北斗，那苑老師又怎麼看呢？我認為這一場戰爭，請大家稍微注意一下這個地緣關係的縱深啊。首先，第一個的話呢，在美國航空母艦上啊，就是說是原來福特號，現在福特號走了哈，就是說是它林肯號的話，要
要離開1000公里以外的話呢，避免被伊朗的彈道打到的時候呢，在這種情況下，對於伊朗要構成真正的威脅，那就是要長程奔襲啊！那麼這種過程當中的話，長程奔襲這1000公里來來回回，那以 F-35的戰機來講，它可能要加油2次，所以這裡面出現的加油機不但有加油機，還有專門給加油機加油的加油機那在這種情況之下的話呢，就這場戰爭，大家聽到我們在這個節目中強調被伊朗打掉的美國加油機有多少次？以色列過來也要加油機啊，以色列用的也是美國 F-35啊。你在這種情況下的話，加油機是他們一個取得空中優勢一個重要的機構。那如果說美國對於伊朗的空中優勢不能夠進行攻擊，同時地面上又不敢登陸的話呢，那基本上的話呢，伊朗現在做的事情就是要增加大家有這種戰爭持續的感覺，因為只要戰爭持續的感覺的話呢，對伊朗有3方面的好處。第一個可以激勵民心士氣，第二個的話可以讓川普感覺到非常困難在美國國內，然後第三個戰爭持續進行的話呢，讓美軍現在是進退兩難。這種情況，目前為止是不戰不和啊，然後不打不談的這種情況下，那伊朗打開這個僵局的話，它需要透過這種來克制美國的武器。我覺得北斗導航的衛星一定有發揮一定的功能。在這種情況下，大家聽我剛剛一分析，尤其是幹哥講到說它是極機密的情況下，但是這個戰爭持續下去，對誰好對誰不好，這對於國際的情勢的發展，尤其是5月中川普想到中國去的時候，大家一想就懂了。在這裡頭當中，你不能直接幫忙，但是你間接可能老早就已經開始了。好，謝謝苑老師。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地緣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我們持續要關心在這個國際的消息上面，川普呢打牌打出 Uno 牌。結果被網友打臉說他打這個 Uno 牌連這個規則都搞不清楚，怎麼回事？等一下我們來持續關心。另外有來自於美國的民調川普是慘敗的，被網友他自己痛批說這些民調都是假的。另外他還造謠教宗挺伊朗永和，惹怒了全球。今天就這些議題我們會一起來做關心。那節目開始也跟觀眾朋友有一個小互動，如果您認為說接下來在期中選舉之後川普有可能被彈劾的話，幫我們在留言寫下1；如果你認為不會，川普不會被彈劾的話，在留言寫下2，來跟我們一起做互動。好，持續來關心到現在中東的局勢，不僅是伊朗看不懂，美國人自己恐怕搞不清楚了。我們看到每一天的訊息反反复复，每天都在變。先來看到國務卿盧比歐說，對於伊朗的軍事行動已經結束了。那麼另外一邊，戰爭部長赫格塞斯卻又說隨時可以重啟戰火，不需要國會的授權。但是美國總統川普又怎麼說呢？他認為說美國當前跟伊朗的衝突是一場小型戰爭，但是他又說了伊朗的在談判上取得了重大的進展，將會暫停自由計劃的護航行動。要知道這個自由計劃的護航行動不是也才持續個幾天而已嗎？怎麼突然間在這個時候又宣布停止了，讓大家感到非常的訝異。所以現在外界就在嘲笑說，美國現在已經不是戰略調整了，整個決策的邏輯都怪怪的，非常的有問題。那外界也解讀說，美國现在中東的問題裡面可以說是完全進退兩難，想收手但是壓不住伊朗，但是想要升級去打伊朗，內部又有許多共識是無法達成的。委員怎麼看？對，我覺得川普真的是一個很妙的人就是無論如何在什麼樣的情況之下，他都能夠自娛於人就自己覺得很開心，其實也讓我們覺得很高興因為我們就看的就好像在看笑話一樣這一點不能不佩服川普了那我要講的說，他當時在講所謂的這個什麼自由航行計劃的時候，我們就一直高度的質疑就如果你只提供導引，然後你又不護航，到底有誰會相信你的導引是準確的？那誰有把握只是因為你的導引就把這個船開過了這個荷姆茲海峽，然後呢冒着可能被伊朗的這個革命衛隊攻擊的危險嘛？所以其實他原本的這個計劃就是行不通的，根本上就是行不通。但是對川普來講就他為什麼要玩這個把戲呢？就是他一直要營造一個勝利的假象。各位知道勝利的假象對川普來說2個關鍵嘛？
第一個關鍵，荷姆茲海峽要重新開放哦。那麼問題是說，在這個伊朗革命衛隊持續封鎖的情況之下，對川普來說，他又沒有辦法叫革命衛隊撤銷封鎖，他自己也順便在封鎖。那他要營造一個什麼假象呢？反正過了2艘就算是開放了，所以他的這種所謂的自由計劃其實很簡單，就是這些糊弄幾艘，看看有沒有幾艘可以過，然後呢運氣好沒有被水雷炸沉，然後呢伊朗又網開一面沒攻擊，那川普就可以對外說，你看荷姆茲海峽現在已經開放了啊。第二個比較難處理啊，就是這個濃縮鈾的問題哦，就這2個關鍵問題，那總是要有一個先處理了，那他才能夠坐實他所謂的這個我們真的取得了勝利嘛。但是沒有想到，才剛開始講了這個計劃沒多久，革命衛隊一點都不買單，也沒領情啊，立馬就展開了這個攻擊，不管是攻擊美國的驅逐艦，或者是攻擊其他的商船。所以現在這變成川普為難了。就各位知道，川普現在唯一不能承認的是又開戰了。他絕對不能承認這件事，就他要想盡各種辦法讓這個停戰拖得越久越好，因為這中間牽涉到好幾個原因。這就為什麼 Rubio 一定要說現在已經停戰了，因為如果又開戰了，那馬上又要回到國會當時的爭論了，又要不要再經過戰爭授權法哦？那當然，你赫格塞斯可以踩這個紅線呢，走這個邊緣地帶，說反正呢，我打到快60天我就停戰一次，打到快60天我就停戰一次，這也許是個辦法了哦。但是問題是，這對川普來講，就狠狠地打了他自己一巴掌了。自己講停戰了，戰爭結束了，就又重新開啟了。所以我覺得他之所以會在這一次的這個自由計劃裡頭退縮，最主要的原因就是他發現，他想要混，可是混不過去，伊朗不買單，也不配合。那如果再繼續推這個計劃，這馬上就要開打了。那開打了之後，他怎麼該跟美國人民解釋呢？他說勝利了，停戰了，然後又開打了哦。所以現在反而變成川普是在一個進退兩難的局面哦。就這個局哦，他真的是完全找不到任何的出口了。那麼如果連原本想要用混的這種自由計劃都沒辦法成功的話，那麼接下來對川普來說，恐怕就是一個很難解的一個困局了。好，我們一方面看到現在美國可以說整體的戰略上面已經失序了，那另外一方面其實呢，美伊之間這場衝突還在打的另外一頭就是輿論戰了。那讓川普現在打輿論戰打的焦頭爛額，總共是來自於3方面。我們來看一下，第一場的失分是來自於川普自己，這一件事情還蠻好笑的。我們來看一下這個畫面，川普呢這個手上拿着 Uno 的卡牌，說我手上有許多的牌，有所有的牌，結果被美國網友打臉說，你規則都搞錯了，你這個牌越多呢，代表你越輸啊，這個 Uno 是這樣玩的，牌越少才是贏。就伊朗就反擊說，沒錯，我們確實有比川普更少的牌。那麼伊朗呢，還製作了一個文宣哦，把川普做成畫面上我們看到這個超級馬里歐的梗圖，也就是說吞下了伊朗的石油桶之後，就會被炸飛升空哦。網友就說，真的是非常的有創意。好，再來第二個讓川普擔心的就是國內的民調問題了。現在支持川普的支持率只剩下32%，6%6%的民眾反對這一場戰爭。川普直接說這是假民調，並稱自己沒有想要打仗。最後一件事情是我們之前提過的外交爭議，川普對教宗來開炮，說他支持伊朗擁核，結果引爆歐洲反彈。意大利政府也說言論不可接受，無助和平。苑老師怎麼看？我覺得這3件事情啊，共同解釋了為什麼川普現在就是從大家討厭他变成大家嘲笑他。接下來的話呢，就是會感覺到川普這個人呢，基本上這個神智上都有問題啊。首先第一個的話呢，川普的幕僚，大家都認為美國的幕僚很厲害，美國的幕僚難道沒有一個人懂 Uno 牌怎麼打嗎？Uno 牌很像大陸打的掼蛋啊，誰先出完誰就贏啊。這手上弄了一大堆的話，真是傻子啊。你看這2張照片對比起來，一個伊朗的那個家伙看起來不是什麼好東西，像殺手；這個家伙像是幼稚園班長的傻瓜一樣，在那邊啊拿了一大堆牌子嘛，要跟人家展示他剛學會了玩 Uno。所以川普本身來講，就是讓美國人很丟臉。那第二點的話呢，就是說這個整個這個民意的支持度啊，其實你不用看有多少人支持他打仗啊，你看有多少人反對，66%啊。這個說句良心話，美國在接受民意的調查的時候，基本上美國人是很愛國的，有66%的人反對這個出兵啊。這個最大的原因就是我要講的第3點，這個川普跟教宗鬧來鬧去的這個事情啊，從一開始就侮辱了所有的基督教的人。一開始他嫌不過癮，就把天主教跟基督教都拉在一起，自己假扮耶穌啊，然後後來以色列的士兵又打爛了耶穌像什麼的。
我自己是在天主教的國家裡面留學，我非常懂這種情感啊。就像我們這邊也是一樣的，有時候我都在講說，教宗的命運還不如媽祖啊，媽祖還受到這邊尊重的不得了啊，大家都拜來拜去。那個教宗被那個川普罵到不得了的，最嚴重的事情就是這一件，就是說川普亂講說教宗讓伊朗發展核子彈，哇，這件事情真的不得了。所有的脫口秀基本上大家都笑不出來了，因為你這等於是侮辱到教宗的智商跟人格。那你自己的話呢，智商低、人格差就算了，但你現在侮辱的话呢，对於宗教來講，我們信奉的對象是你被侮辱的對象，那你想想看，這還得了？確實哦，所以現在整個歐洲國家，許多的國家也開始集體的反川普呢。那我們看到，確實在外交戰線上直接影響的就是這些國家也集體做表態。特別先看到歐洲國家，法國公開拒絕川普的自由計劃行動，歐洲也加速要建立自主的安全架構，不再信川普的那一套了。另外就是美國在亞洲的盟友南韓了，拒絕加入美國的護航行動。美國的財政部長直接希望中國能夠加入在解決美伊這場紛爭上面，並且希望中國加入護航行動。那另外一方面，同樣尋求中國大陸幫助的還有伊朗哦。最新呢，這個外長已經啟程前往北京了，跟王毅接下來會談區域安全跟國際局勢。而伊朗呢，前幾天剛好在這個見完了普丁，現在大家說，可以見了普丁，那下一站是不是就可以見到習近平來加強中伊之間的合作呢？那幹哥又怎麼看？好，伊朗外長阿拉奇現在人正在北京。我們現在在這個節目進行當中，他人已經到了北京了，然後是見王毅嘛，但是會不會見到習近平呢？這個現在還不能確定。可是你知道他去之前打了3通電話，打給王毅，好忙啊！奇怪，但是王毅打給他還是他打給王毅？一般相信是他打給王毅就是他好像很多話要講，你知道？然後王毅就都有接他電話。那我們就想，阿拉奇為什麼那麼頻繁要跟王毅通話呢？說句實在話，你從貝森特的那個美國財政部長的那個行為，你就可以看得出來，因為他們覺得這件事情要了結真的需要中國來幫忙。雖然那個什麼茶壺煉油廠搞得中美關係很僵，對不對？你現在又幹什麼？你現在又要找我茶壺煉油廠的麻煩？你不是要來訪問我？再過1個禮拜你就要來北京訪問了嗎？你還找我麻煩？所以其實坦白講一句，在這個節骨眼上面川普最不希望的就是把事情節外生枝，他希望能夠好好的跟幹嘛？習近平見到面以後，對於伊朗問題，所以貝森特講這個話是放出消息來，希望中國多扮演一些角色。其實中國已經在扮演角色了，什麼角色？請問你前一陣子的這個和談是怎麼樣進行的？就是因為巴基斯坦出面，巴基斯坦後面誰在幫他撐着腰呢？就是中國。所以中國 push 他說，來由巴基斯坦你來出面，為什麼？因為你出面沒有人有話講，中國出面太直接了，就好像等於是我來當和事佬，來美國伊朗你們通來我面前這樣。我跟你講，不能這麼直接了。我跟你講，這直接不符合中國國家利益。所以說，由巴基斯坦來出面，其實是中國有給他相當的就是支持跟應援，還能夠讓巴基斯坦說來，你們來我們這邊談。結果談得非常好，雖然現在還在各說各話，可是你看美國還沒有在打飛彈，沒有了嘛？對。那伊朗也沒有在搞事情呢，他至少沒有再去破壞整個區域上面的真正和平，所以我是認為說，中國在這後面會扮演越來越多積極的角色。那阿拉奇他可能最終還是希望說什麼，你知道？就是說外電他們有講說，希望他們在美伊談判之中要有一個人來當擔保人的角色，就保證對，你不能叫俄羅斯來保證，俄羅斯現在沒有那個功夫啊。他現在光是對那個澤連斯基，他就頭皮發麻了，對不對？然後每天以雙方出動上千架無人機，打得不可開交。那所以現在我跟你講，唯一能夠扮演這個角色就是中國，只有中國能夠讓什麼伊朗覺得安心，說好。那在接下來你跟這個川普就是說習近平跟川普的和談之中，我們希望中國有扮演一個積極的角色。來保護我們伊朗應該保有的利益，就戰後了，不要的話說，
三言兩語講不好，他又要來打我了，對不對？所以我希望中國能夠對我們的安全得到一些保證。我覺得阿拉吉他在忙在這個東西，所以川習會之中，一定伊朗的問題會擺在最前面來談。对，而且其實我要建議北京政府當你的敵人正在犯錯的時候，你千萬不要打斷，也不要幫助他，因為大家不要忘記了，現在川普還要求了美國國內的3家企業切斷對中國大陸華虹半導體的原料供給哦。美國對中國大陸的打擊是沒有手軟的，在這個時刻，北京不需要大發善心啊。既然你的敵人在犯錯，你就讓他錯到底，最好連地面戰爭都開打了，那麼這個局面就會重新處理了。否則在這個時候，如果中國大陸一時大發善心，心懷慈悲，然後最後倒霉的還是我們自己。對美國來說，他就像一條毒蛇一樣，你在這個時刻給他任何的好處跟幫忙，他最後都會反咬我們一口。好，謝謝委員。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来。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軍事上面的消息，我們特別來看到的是解放軍現在南海秀肌肉。今天我們會做一個比較深入的軍事的專題哦，尤其來關注到轟6掛載了鷹擊12戰巡黃岩島。另外一方面，美日菲則是聯手反成為中國大陸解放軍的陪練的一個方式嗎？再來，鐵線礁現在升溫，等一下就這些議題一起特別來做關心，會不會擦槍走火呢？好，先來關心到的是南海現在局勢同樣在升溫哦。我們知道美國呢，它聯手了菲律賓跟日本等等的7國，舉行了說號稱史上最大陣容的肩並肩軍演，一共是出動達到了10艘的軍艦，總噸位更是達到了10萬噸。但是另外一頭，我們特別來看到解放軍的動作，解放軍出來的這些軍力同樣沒有在手軟哦。我們看到的是遼寧艦的航母，它特別南下會了這14艘的艦艇在南海進行了演練，包括當中有055大驅、052D 跟四川艦等等。特別我們今天要來看到的就是四川艦它的戰力了，可以說是有一大的升級。它特別是結合了電磁彈射跟攔阻系統上艦，具備於類航母的一個特性。而且重點來了，10分鐘之內可以連射12架。特別是關心在它的攻擊11是可以做隱身無人機的，將是未來戰場無人機蜂群飽和打擊的一個最強的利器了。而我們特別看到的是解放軍在黃岩島周邊同樣是有所部署的非常多，特別來看到幾個重點，包括了轟6掛載了鷹擊12超音速反艦飛彈，再來就是殲16掛載了鷹擊91巡弋飛彈，還有就是看到還有的2艘的054A 飛彈的護衛艦，包括了巴彥淖爾艦跟它的通遼艦，再來就是056A 的護衛艦、漢中艦等等，一字排開。所以節目一開始特別請教幹哥了，大陸在黃岩島這一頭進行的戰備軍行，是把美菲的這一次軍演當陪練，在驗證區域拒止嗎？剛剛我們也特別聊到了四川艦的戰力特別的重要，10分鐘之內它是可以連射12架的攻擊11的。當無人蜂群的作戰能力可以看起來是有多大的提升呢？幹哥怎麼看？好，如果10分鐘之內連射12架攻擊11的話，那就代表0762棲突擊艦它正式可以成軍了。因為我來盤算一下，通常來講的話，其實如果說你是福建艦的話，應該是40秒之內可以彈射1架戰鬥機上去。照目前的數據來看的話，那你現在在10分鐘之內，你連射12架，就剛跟我講的40秒發射1架是 match 的。那問題在於說，攻擊11不是小飛機。我曾經提過，攻擊11這種飛機會讓美國都很頭大。為什麼？美國跟他同級的叫做 X-47B 這個計劃放棄了。為什麼？這飛機太大太重，而且它是無人機，在美國航空母艦上面雖然驗證成功，但他們發現它後續的這些支應的支援的裝備以及電腦系統要開發還要再好幾年，後來根本放棄，太貴了。攻擊11跟
X-47B 是同一級的，還有俄羅斯的同級裝備叫做獵人，獵人也一樣放棄了，都是在船上用的。只有攻擊11，攻擊11它現在已經演變成為另外一种無人機，大家都可能都听過，在這次國慶閱兵上面大家都看過，叫做利劍，就是攻擊11的提升版。那攻擊11它是一個什麼樣子？它是一個非常巨大，它大到跟戰鬥機一樣大，所以它是一個全能型的無人機。然後最重要的重點是說，攻擊11它的發展進程到現在差不多10年，10年之內它要成熟。它跟美國的 X-47B 一樣，美國是放棄了，但是它成熟了，這個意義完全不一樣。所以它能夠這一次四川艦能夠發射這麼多架，我們很希望能夠看到畫面。這一點就是我一直常常在詬病的。解放軍給我們看看畫面嘛。既然你今天有發射成功，就把畫面釋出給我們看嘛，對不對？老實講一句，因為這個是屬於2棲突擊艦第一次使用它的電磁彈射系統去發射攻擊型的無人機啊。這句話大家重新再聽一遍，就是說這是一個劃時代的進步，這是非常大的進步。我發射出去12架無人機之後，他們分別有不同的目標。都在我的在我的第2航舰中島，就我的第2航舰指揮島上面來飛控。第1指揮島是負責航行，後面的第2個航艦的那個指揮島是負責攻擊的。所以你要知道，這個分工已經這麼細了，那代表說攻擊11它已經是變成成熟的東西了。然後最重要的最後一個第3個重點是，你用在黃岩島這一次的演練上面，那意義更大。為什麼？我在驗證我的攻擊機隊、無人機隊是不是可以在奪島的戰略之中發揮作用。所以你可以看到那個黃岩島的編隊裡面，其實054跟056都不是重點，而是這一艘四川號。這艘四川號上面帶的攻擊11無人機，那才是重點之中的重點。不過我們又看到別的東西了，看到歼16，它竟然帶的鷹擊91，鷹擊91這種巡弋飛彈。坦白講一句，大陸發展了10多年了，鷹擊91是一種非常巨大的飛彈，但是因為它是超音速反艦飛彈，非常有效。那這次他把鷹擊91帶出來，我覺得那又是另外一層的意義。其實你要看哈，中國每次它在每一種演訓上面，它秀出來的東西都是有意義的，它不是隨便拿出來。鷹擊12也是一樣，它不是隨便拿出來，它拿出來一定有它的意義，就是我會用，而且我用的時候，你就會發現說，這些都是仿製俄羅斯的武器，但是我已經提升到比俄羅斯原版的武器性能還要強，性能還要好，這就是最重大的意義。好，所以我們可以看到，一邊是解放軍，一邊是美日菲哦，双方現在都各自的在南海秀出自己的軍事的肌肉。那另外一方面，我们看到美日菲是怎麼樣對中國進行戰略威懾的，是在這邊開始進行實戰，呂宋海峽，而且有幾個關鍵點。第一點，我們看到的是，它是首度在美國本土之外使用提風飛彈發射戰斧巡弋飛彈的。第二點，在菲律賓還部署了反艦飛彈系統。再來第3點，日本的方面加速移交了它的退役的阿5威級的護衛艦給菲律賓，把菲律賓當成抗中前線了嗎？這些裝備足以對抗解放軍嗎？那委員又怎麼看？對啊，其實所謂的這個美日菲這樣的一個操作，其實講白了啦，就是美國自己不想犧牲，因為這個中國大陸的反艦飛彈越來越強大，那麼美軍到現在為止要具備攔截的能力，恐怕也相對有限嘛。所以這是美國自己太平洋司令部的這些官員這個將領都曾經對外公開講過的，就如果一旦發生戰爭，只要過了這個太平洋中線，接下來就可能變成靶子了。那麼對美國來講呢，他通常操作的模式就是這樣：當我不想死的時候，我就讓別人死。那麼所以呢，他自己就退到了第2島鏈哦，相對來說比較安全，躲在第2島鏈要被打到或這個被殲滅的可能性比較低。可第1島鏈怎麼辦呢？總要有一些看家的這個小弟啊，做這個第1島鏈的犧牲者嘛。所以第1島鏈呢，他就立刻挑了3個點，一個是日本，接着拉台灣的台獨，然後接着拉菲律賓，就形成了第1島鏈的一個防火牆或者是防衛網了哦。也就是說，如果一旦有衝突，
第一島鏈的小弟先拿着匕首扁鑽往前衝哦，那麼要死也是死小弟，不會死大哥。那麼這就是為什麼我講一下說為什麼美國一直逼着台灣要趕快去買軍事裝備啊？因為如果我們沒有花大錢去買軍事裝備，我們就沒有辦法扮演美國這個前線看門小弟的角色。但這也其實是個蠻殘酷的現實，就第一次看到說小弟要為大哥死，小弟自己還要花錢買武器的。通常當大哥都是把武器發給小弟的嘛。你有看過小弟自己要花錢買武器的嗎？美國玩的就是這招，死你家的人，錢也花你的錢哦。那麼所以。日本、菲律賓現在就在玩這個把戲嘛。你所謂的肩並肩的這個演習，其實說穿了，它能夠動員的也不過就是10萬噸左右吧。光是這一次解放軍所動員就已經20萬噸了，我們就在這個節目講過了哦。那當然，你說他這一次的在整個菲律賓的部署有沒有特殊的意義？有，他部署了那個 MESIS 這個系統，其實是美國濱海作戰團一個非常重要的不對稱作戰的裝備哦。它是什麼東西呢？它其實是岸基的，就在岸上來攻擊這個軍艦，叫岸基反艦的飛彈系統。可是它這個飛彈系統很妙，它是裝在無人駕駛的輕型的戰術輪車上，所以它可以部署在任何一個點哦，而且是無人駕駛的哦。所以某種程度來說，它就是一個不對稱的作戰嘛。哪怕是小島，哪怕是這個叢林，它隨時可以做部署，而且在這個無人操作的情況之下，無人駕駛的情況之下，對於人員的損失、這個傷亡也可以做有效的控制。它目的是為了誰？射程185公里，它的目的当然是劍指中國大陸嘛。那你再看到說，中國大陸這次也不是省油的燈啊，就像剛才幹哥講的，他為什麼要出示這個歼擊12？因為這個就告訴大家，鷹擊12為什麼呢？他就是要告訴大家說，鷹擊12就是航母殺手。哦，反正你來一個什麼，我就擺一個什麼給你看。我的鷹擊12呢，打航母，打你們這些這個船艦綽綽有餘。接着呢，他又擺了一個鷹擊91。剛才幹哥講，他除了是反艦之外，他更重要的是獵殺雷達跟防空系統哦。所以他的意思就是告訴你們說，你的提風也好，你的這個不對稱作戰的這些相關的裝備也好，我只要用我的鷹擊91就可以把你的雷達跟防空系統給摧毀掉，你就變成瞎子了，你就完全沒有辦法運作了。所以我覺得，當然，這個中國大陸跟美菲這個所謂的第一島鏈防禦網哦，那麼最近的這個對抗或者是校正的這種意味已經越來越濃了啦。那麼如果日本再不做稍加收斂哦，其實日本跟菲律賓真的不要以為你們不會成為桌上的菜盤裡頭的菜哦。就對中國大陸來講，他現在要教訓一下美國，或者是要展現一下這個肌肉，你們就自己就送到了嘴巴了。老虎的嘴巴都已經打開了，你還把頭伸進去，這不是蠢上加蠢嗎？好，一邊是美國跟這個。跟美菲跟中國大陸哦，各自秀肌肉來展開軍事上面的威懾，但是確實現在在南海有已經實際發生，而且可能一觸即發的這一場衝突是在鐵線礁。我們看到是有5名的菲律賓的人員試圖要強行登島，當然了，大陸方面有所反制，海警立刻執法，秀出國旗宣示主權。那麼菲律賓也揚言，接下來可能出動軍機、軍艦驅離4艘來自於中國的科研船。鐵線礁持續升溫，有沒有可能現在最擔心的是擦槍走火？岳老師怎麼看？啊，這個沒有可能擦槍走火啊，這個不太可能。中國要擦槍走火啊，我們的期待就是美國或日本挑一個，甚至不會是這裡啊。我真蠻期待的啊。說良心話啊，為什麼就絕對不會擦槍走火呢？首先，第一個，這個到鐵線礁上面去的這個5個人呢，因為正如同幹哥講的，一直沒有公布實際上的照片。這個是我覺得菲律賓的船跟中國船的話，在大小、在裝備上，無論質無論量的話呢，都不成比例。那這5個人的話，是用敢死的這個身份，衝上去以後拉到菲律賓國想排個，結果沒上去，基本上是碰瓷了啊。但這種情況下，因為大陸本身來講，在那邊守得非常緊，我就看到一架那個軍事的直升機就已經起飛了，就已經看到這個情況。那個其實在這個南海比較偏北啊，那個就是這個南沙群島比較偏北的地方，他們的礁都是偶爾會露出來。那菲律賓這5個人的話呢，要趕上去拉個旗子宣示主權。但是這個大陸非常害怕啊！我再強調一個重點，就大家害怕那個，大家記不記得那個仁愛礁有個馬德雷3艦，那個破船已經搞了24年了，就是怕這些人一下子不活了，他媽賴在那邊搞了個破船在那邊又來了啊！所以就基本上給他不會有機會。但是不會有機會的同時的話呢，就制造讓他們知難而退啊！大陸的確做到，因為事實上大陸在南海守得嚴嚴的啊，就是說也不會有什麼任何真正的衝突。那另外的話呢，就是說是這個菲律賓的話呢，一直不斷的放風聲，就是有關於這個他們出動飛機跟軍艦啊，要攔截大陸4艘的這個
這個大陸的科研船，我必須要強調，這個科研船裡面的名字啊，各方面大家都有，而且實際上這幾條船就是固定在南海裡面一直做研究的，只是說大陸在做研究的時候，根本沒有把菲律賓的監視系統放在眼裡。那菲律賓的監視系統在那邊的話呢，弄得很沒面子，那大家總是要表示一下，因為双方都互稱為領海，但是南海基本上的話。我跟大家強調一個國際關係的事情啊，這個國際關係是你講什麼仁義道德都沒有用，那就真的是比拳頭的。那在這種情況下，那菲律賓跟中國比拳頭，他也知道這兩件事情，一個是鐵線交的，一個是要驅逐中國科研船的，都是碰瓷而已。為什麼呢？因為美國跟菲律賓講，我給你那麼多設備，給你那麼多裝備，給你那麼多資源，你給我做點事兒啊！他就做點事。謝謝袁老師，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来。地緣政治，美中之爭。戰略價值，強權崛起，小國生存，現在與未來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脈動，全球觀點盡在環球大戰線。接下來我們特別關注到的是巴鐵的神裝備到手了，今天會關心到它來自於拿到了大陸的40架的殲35A1、空警510，還有漢果級的這個潛艇武裝它的海陸空。那麼當然了，現在印度方面可要緊張了，莫迪會不會睡不着覺呢？再來就是伊朗搶着當中國大陸的鐵桿兄弟，有辦法做到嗎？如果大家認為有辦法的話，可能強化這個伊鐵，所謂的中國大陸跟伊朗之間的關係的伊鐵，幫我們留言寫1。如果你認為不可能，幫我們留言寫下2。好，我們繼續的來互動哦。這一次的美伊戰爭暫時的停火、居中協調的關鍵人物，其實就是巴基斯坦這個國家了。現在大家也在重新檢視這個南亞的新興的軍事力量，尤其在印巴空戰那一場空戰當中，讓大家留下了非常深刻的印象，認為它也可以當作是一個軍事的強權來看待了，並且我們看到它最近可以說在戰力上面出現了跳躍式的提升，就是因為它跟中國大陸採購了3樣的關鍵武器。這3樣是什麼呢？我們一起來檢視。第一個，中國大陸接下來會出售40架的殲35A1逆中戰機給巴基斯坦，能夠大幅提升巴國的空戰能力。注意了，這是中國大陸這個隱形逆中戰機首次的外銷，就是給巴基斯坦。第二件事情是接收了中國大陸的空警500預警機，監視半徑470公里，能夠在巴基斯坦的境內就監視到印度北部的核心的區域。再來就是說，殲35A 如果一旦搭配了空警500，可以讓巴基斯坦維持10到15年的一個空中上面的優勢。第三件事情是，巴基斯坦向中國購買了8艘漢果級的潛艇，並且在4月30號完成交付了第1架的潛艇，第1艘的潛艇大幅提升了巴基斯坦海軍上面的威懾實力。節目一開始特別請教委員怎麼看？有了這一些海空的戰力，印度還有能力來對抗嗎？委員怎麼看？我就接着我在前一個題目所提到的嘛，這就是不同的大哥展現不同的風範哦。就是像美國這種大哥呢，他就是要我们去買匕首跟扁鑽，用比较次等的武器幫他去守第一島鏈，拋頭顱灑熱血。那對中國大陸這個大哥來講呢，他希望結交巴鐵這個兄弟，他就乾脆移轉最先進的武器，就算要賣，也是賣最好的軍事裝備給他。大家一看就知道了，如果你是小弟，你要認誰當大哥嘞？那麼回過頭來看，這次中國大陸這個賣給這個巴基斯坦或者是移轉的技術到底多重要哦？就第一個，當然殲35A1我們都知道，如果巴基斯坦取得了殲35，它等於是在南亞取得了第一批的第5代的逆中戰機哦，就是印度的主力戰機是上次被打下來的陣風戰機，它還是所謂的半逆中戰機，它不是全逆中戰機，所以等於在空戰上，這個在戰機的這個數值上，巴基斯坦已經取得了優勢了。那你更不用講說它搭配了空警500，剛才這個思敏告訴大家說，它可以掌握到400。這個掌控半徑在470公里吧，對，那它就具備了什麼呢？它具備了引導戰機遠程攻擊的能力嘛。這個在上一次的印巴戰爭大家就看到了，讓這個巴基斯坦的戰鬥機可以讓這個所謂的梟龍或殲10可以射後不理。這最主要的原因就是因為你有空警500在上面，那你搭配了所謂的霹靂15的飛彈的話，霹靂15是2階段的這個燃料哦，所以它的射程可以加倍，所以霹靂15號稱可以射到300到400公里，所以因此對方的戰機都還沒看到你的時候，它就已經被你的飛彈打下來了。那更重要的一點是，它移轉了這個
我們叫做漢果爾級 Hangul 的這個 class 的這個潛艦，它不是只賣它。他賣了他4艘，他另外4艘讓他這個巴基斯坦自己建造，他等於是把技術做了移轉哦。這個漢果爾級的潛艦雖然是柴電潛艦，可是它具有所謂的絕氣推進系統。所謂絕氣推進系統，就是說我這艘潛艦可以在水裡待2個星期，不用浮到水面上來充電哦。那麼因此被這個偵測到的可能性就更低了。那中國大陸為什麼要做這件事情呢？坦白講，我覺得這是中國大陸戰略上的一個很大的調整。他看到了這一次荷姆茲海峽的狀況，他清楚地理解到。這個在地球上，由於地緣關係的這些重要水道哦，這個航道哦，對於一個國家的生存的重要性了。所以對中國大陸來講，它長期念茲在茲的就是這個馬六甲海峽被對手掌控。可是各位如果看一下這個世界地圖哦，中國大陸打造了中巴經濟走廊，現在在打造中巴鐵路，接到了瓜達爾港。光靠中巴經濟走廊跟這個中巴鐵路，中國大陸就可以避掉了馬六甲海峽哦。所以呢，我認為中國大陸這次全面的武裝巴基斯坦，其實最主要的原因就是讓巴基斯坦成為它真正的戰略夥伴，然後把中巴經濟走廊跟這個中巴鐵路變成，一旦馬六甲海峽被封鎖的時候呢，不至於讓中國大陸其他的貨運全部被攔截下來。好，我们看到大陸再次的武裝這個巴基斯坦，也讓巴基斯坦成為現在南亞非常重要的，大家會特別關注到的一個區域軍事強權。那其實巴基斯坦除了來自於中國大陸的幫助，現在說其實還有另外一個重要的國家，就是沙烏地阿拉伯。雙方已經正式簽署了這個戰略共同防禦協定，一方遇襲就要來做共同的防禦。另外呢，巴基斯坦大手筆買武器，根據了解，這個錢所有的資金就是來自於沙烏地阿拉伯。那現在看在眼裡，這個巴國變強了，最擔心的就是巴基斯坦的死對頭，也就是印度了。印度當然想辦法增強自己的實力啊。那最新消息，它是跟俄羅斯互相簽署了相互後勤支援協議，接下來雙方會可以共同享有的就是軍事基地、港口、機場關鍵設施，還可以互相派駐5艘的艦艇，最多准許臨時部署3000名兵力在對方的這個境內。印度執政黨說，這個協議可以讓敵人徹夜難眠，會不會成為巴基斯坦、印度接下來是成為下一個火藥庫嗎？那苑老師又怎麼看？我先要強調哈，巴基斯坦的叫鐵桿，就是說我們北方話講的換鐵弟兄啊，就是說當成這個軍事上聯盟弟兄。但這一次3種機器殲35啊，這個殲35A 嘛，就是一就是出口的意思，然後這個空中預警機。還有這個地底下的潛艇，這個都是最先進的裝備。那個巴基斯坦能夠擁有這些武器的話，其實純粹是要大陸要面對中東的機會，所以說不得不佩服啊。就是巴基斯坦跟這個沙特簽的這個協防條約裡面的話呢，大家知道嗎？這3批武器合起來的話呢，將近130億美元呢。巴基斯坦自己的外匯存底才120億啊，哎，他就是基本上就是抽個 commission， 沙特跟這個什麼蓋達付錢啊，他哪有這個錢呢？那沙特現在的話就沒有理由。跟中國買武器，你買這麼先進的武器，那美國講，那你要幹嘛啊？那個這邊，所以巴基斯坦剛好扮演這個白手套。這3件，這個大家要了解，巴基斯坦樂着去把整個中國的裝備，不是只有這個很先進的，連那個中械師裡面都帶去13000多人，都放在沙特裡頭，要幹什麼呢？就擺在那邊，讓你就不敢亂動嘛。也是壓住大陸跟伊朗的關係的話，跟巴基斯坦還是不一樣的。但是印度這邊情況下，我覺得印度跟俄羅斯簽這個約。我老早就講過啊，這個去年的5月7號到現在，印度起碼掉20年了，根本起不來了。打仗是要靠人的啦。那印度本身來講的話呢，閱個兵什麼的都搞一大堆摩托車轉來轉去的，那個像風車一樣，那管啥用呢？你現在感覺到很緊張啊。現在的話呢，巴基斯坦是根本沒有心情管印度在幹嘛，理都不理啦。現在巴基斯坦也要借這個機會，因為巴基斯坦原來就是窮。弱被印度欺負，那現在不窮了，也不弱了。不窮是因為有油國支持，不弱是因為有中國的武器。但巴基斯坦現在怎麼會看上印度呢？對不對？所以說這個情況看得非常明白啊。對，所以看在眼裡，這個巴基斯坦的崛起，讓這個現在正在打美伊戰爭的伊朗開始重新思考說，過去呢他們在各個國家之間都保持一個中立的態度是不太對，是不是更加的應該要靠攏中國大陸或俄羅斯，以免再次的確保這種安全的保障？所以最新提出是否將國家的一部分抵押給中國，達到如今巴基斯坦現在可以有的地位。那確實，中伊過去在合作上面，主要我們看到，除了我們談了很多的軍民兩用的這些物資之外，還有就是石油。那這場衝突之後，會不會伊朗重新考慮它的這個國際關係跟中國大陸的關係？幹哥怎麼看？對伊朗，其實我跟你講哈，就是
伊斯蘭教，他們不會說，哎，我跟你結盟，或我把你當大哥，那是南韓才會幹的事情，對不对？所以伊朗你看他怎麼可能說啊，我們向俄羅斯靠攏，或向中國靠攏，就是他們的民族性不是這樣。可是革命衛隊最近的內部會議就說，我跟你講，我們在跟美國的抗爭之中，就是沒有這樣子的盟邦來幫我們啦，我們才會輸啦。所以說我們是不是策略要調整一下？我跟你講，伊朗其實他在1987年，就40年前哦，曾經有一個機會可以這樣，可是後來不知道是不是因為何梅尼阻止，你知道嗎？因為那個時候美元斷了嘛，對不對？1979年的那個推翻王室的革命之後，其實老實講一句，巴勒維國王流亡，然後美式裝備就斷了，伊朗的軍備就一塌糊塗了嘛。所以到1987年的時候，你知道中國第一次給他們什麼東西？叫做什麼？叫做蠶式飛彈。什麼叫蠶式飛彈？就是那個伊朗他們自己的講法，其實就是鷹擊飛彈的前身就对了啊。那是最早的，是仿制俄羅斯的明核飛彈，就世界上第一種反艦飛彈就对了啦。結果這個飛彈你知道多厲害？打到了後來差不多幾年之後，打到了波斯灣的那個美國郵輪上面，打一個大洞，哇，鼓掌，真的。